现在是这个金枣的盛产季节哈，那大家可以呢，除了就是洗干净了以后这样吃以外呢，当水果吃以外，你可以把它做成一个就是蜜的一个金枣。那这个方法呢，其实非常的简单。你第一个动作是洗干净，杀青以后呢，1分钟以内要拿起来。杀完青以后，你要拿个牙签或者是叉子，把它稍微的前后哦，大概搓个2、3下就好，一定要有洞哦。不然你煮的时候它就会爆浆。然后以那个冰糖呢，如果是用4斤的蜜枣，这个金枣用1斤的冰糖，然后用100克的麦芽糖，就不需要加水，就慢慢的去熬，大概40分钟就变成这个样子。然后它有果胶，所以它的那个汤汁啊，其实是可以拿来泡一个，就是泡水喝，对喉咙沙哑是蛮有用的。好吃。